Hello， 大家好，我是小红，我是红桑，阿姨，我是小鸡蛋，我有日历，小哥弟，小哥弟，小哥弟，好像不用问了，对对对对对，弟弟在，我有日历，我有日历，弟弟在哪里？我有日历，好，好，没关系，我们今天要来介绍一样是世界冰品博览会最后的第一名跟这个第二名的哦，是最后介绍的。其他的鸡鸡的冰淇淋。对呀、啊，是新的哦。好，那我们首先要介绍的是第二名。第二名是耶耶。好，那好。OK， 第二名是这个格力高的咖啡风味冰棒。哇，这是第二名哦。第二名。好，那第二名我们就把它打开了。哎。干嘛？做什么？它是两路装的，我们看一下里面长什么样子。整个撕破，哇，里面是长这个样子的耶！哇，好酷哦！我怎么知道？你太低了啦！好，那我们要打开来吃吧。哇，这个里面就是冰淇淋，好酷哦！用脚开啊！怎样？剪刀脚是不是？阿基用那个。你好蠢啊！不要怕，就可以是。拉比，觉得怎么样？我要吃那个。那我再等一下啦，先吃这个啊，这个好吃哎。嗯，你看有没有那种咖啡牛奶的味道呢？是咖啡牛奶。对啊，是咖啡牛奶的味道。好吃吗？不必。喜欢。知道，来我用给你。哎，它这个。这是咖啡牛奶。真的哈，是咖啡牛奶对不对？对啊。对啊。咖啡牛奶冰淇淋在里面。你看这个。那个没有到，好，我要给你看一下，这个没有到很硬，这个用手挤，你看挤一下，它就会泡上来。不是刨冰，是冰淇淋口感的。啊，好吃耶！很好吃。这是咖啡口味的。对，它也不是冰沙，它就是冰淇淋的口感放在里面。很好吃吧？很好吃。哇，它就像那个咖啡牛奶味道一模一样。好像巧克力味道一样。很好吃哦。对啊。哇，阿宇吃得好开心，一直用。这是咖啡牛奶呢。对啊，好，来坐好，坐坐。来，我们要开第一名的。第一名。One， 对。Number one。来是这个喽。这个名字超级杯，我没知道，这个不太一样。香草口味，名字的哦，哇，没想到。这个找到好像个轮胎一样。轮胎吗？对呀、啊。轮胎也是，对不对？也是啊。轮胎也是圆的、啊。没想到这个第二名之后啊都没有出现过名字的牌子，没想到第一就直接空降第一。都没有牌子，都没有牌子。我们打开。哇。里面还有一层。哇，包装纸。大哥。哦，等一下。哦，我知道。是这个样子的哟，好亮哦。大哥，有没有香香？我先闻一下，先闻一下。我要吃，这是香草味道。好像那个咖啡的味道了。这个好快就融化了，这个呀，味道很浓哦。
是，很浓很浓的味道，香草还有牛奶味都很浓郁，好好吃呢。我想说他这个，爸比，这个给你，我要。好，你玩天空了。我们一开始讲说这个第一名啊，红嫂一直说没什么很惊艳的感觉啦，啊，又是香草冰，啊，跟那个爽冰淇淋一样，都一样。放假放假放假。好，还有，哥哥给我。跟那个爽冰淇淋啊，不是都一样是香草口味，有什么特别的？这样子就哇，果然可以当第一名。啊！哇，掉了，掉了，掉了！它的香草味很浓，可又不甜，然后又很顺口，那你可能吃起来啊，不会有很不舒服，然后感觉很太甜啊，什么这个都不会。哦，你还不干呢？看到脸了，真的好吃，巧克力哇，好了，难怪这个可以当第一名啊，对不对？对，对，好吃吧？好吃，好吃吧？哇，你干嘛一直都浪费到自己？好了，那我们今天怎么办？去桌椅喽？不是啊，去桌肩膀喽？去桌肩膀喽？开始。Hello， 这是咖啡冰淇淋，这是咖啡冰淇淋，你要喝哪？你要吃哪一种？这个。来。我不要不要不要！我不要。最好是啊。啊，就是就是一样啦。不一样啦。不要。我骗到他了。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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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拜